人生百态皆有不同，酸甜苦辣亦在分享。一个人能影射众生，一天却蕴藏万象。我是张瑶，让我带你去敲开别人的心门，看一个人的一天。Hello。 哟，你怎么在这儿坐着？等你啊。终于出现了。今天我也是第一次拍这个纪录片，我平常也挺排斥这东西，因为太真实了。走，去我公司看看。是够真实的。我平常，反正大家都叫我鸽子王嘛。什么玩意儿？鸽子王，但是我从来不放女孩鸽子，我只放男的鸽子。为什么呀？因为你们男的比较好欺负。您太直接了。走吧。嗨，大家好，我叫吕蒙西子，我是一名国家级台球裁判。我除了是国家级台球裁判外，也是两家餐厅的老板。除了这个之外，我还做网游手游的投资发行。这边整层都是我们公司，这是我们美女前台。Hello，Hello。走吧，来这边看一看。因为我公司在三里屯 SOHO， 所以我经常在这边附近打台球，然后就跟老板也混得比较熟，所以在工作之余我就会来这边打球玩，也顺便帮忙裁一下比赛。来办公室之后第一件事就是给自己养的这个金钱草都快枯了，然后浇浇水。是不是它特别可怜，全部都枯萎了？其实不是我的原因，主要是我们这儿太热了。我是祖籍是山西太原的，从小在郑州长大，但是很早就来北京上学，就是从小是一个比较独立自主，比较自己有主见有想法的一个女孩。我就说我爸妈就是把我给散养养大的，从小到大就是他们也没有太多时间去陪我，就是给我钱让我自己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就是这样长大。哦，行，那我们一会儿就在我公司楼下的星巴克见。嗯，好的，好，那我们一会儿见。好，好的，再见。我在公司其实没有什么事情，因为我主要职责是对外。让我上去换一身衣服，然后咱们再去台球厅。我受不了了，实在太醉了。我们去吃点东西吧。好嘞。饿吗？还行。天天蹭饭，不饿。现在有饭吗？啊。哎，你给我先拿一个这个，湖南臭豆腐，然后脆骨，酸汤肥牛，干锅鱼片。我点几个？五个。点这么多啊？能吃。哦，拿那个莲藕排骨汤。你这不是一般能吃。那不是还有你呢？人家都是属于吃两口，然后说我饱了，然后我就是我饱了还能再吃两口。我初恋。她打台球，我觉得很多女孩子打台球也都是因为自己男朋友。拍这个台球的发票，然后等一下，就关于台球裁判收入这一块并不高，主要是兴趣爱好所致。如果要不是喜欢的话，我估计很少会有人做这个职业。走吧。拍拍拍拍拍，就每天拍，无聊不无聊。走，这哟，怎么了？是不是巨眩晕？这边台球厅我经常在这边玩，然后经常举办一些小比赛，我也在这边当裁判。
我裁过很多 CBSA 的比赛，还有中式台球全国排名赛，还有中式台球锦标赛，还有就是世界职业斯诺克巡回赛，然后还有一些就是青少年职业斯诺克锦标赛这一类的。哪个国家？国家级啊。前辈。你是二级，我是二级。我去年从国家一级到的国家级。国家二级裁判。是啊。他那个还要那个执裁的那个经验，还有什么？对对对。跟我们也不容易啊，要看看找谁先跟我打两场。哎，我的球杆，站起来！我把我球包都放这边了，把球包放这边都没有拿。我头发今天特别乱，还没洗头。哎，你知道现在网上最流行一句话是什么吗？就是说网上最流行一姑娘对你放的最狠的话，就是你都不值得我为你洗头。太狠了，这话太狠了。看来让我虐你两下。别拍了别拍了，赶紧的。赛白球进了。开始我是作为一个球手，再后来我就在想，如果说我现在要是打职业的情况下，比我年龄小打球的特别多，我如果这两年不出成绩的话，然后我也就这样了。如果说做一个这样的球手，干嘛不去当一名裁判？经过了我们多天的层层选拔啊，我们的四强终于全部产生了。有请半决赛选手小飞对阵张凯，来到一号台。握手。大家握手。预备。其实我是在2013年底才开始上班的。我之前呢，就是一直在玩儿，就各种玩儿，比较玩世不恭吧，也比较有点颓废。因为我当时一直就觉得，就是说，以我家经济条件来看的话，就算我这一辈子什么都不干，然后爸妈养我也是松松的。然后后来有一天，我就突然看到我父亲，然后就是两鬓，然后都有白发，然后我就觉得就是说，当时那个感觉就挺心酸的，然后就觉得自己不能这样下去。我如果要是说这样玩一辈子的话，到老的时候，我去回想我这一生，会觉得我这一生真的是什么都没干，白活了。所以我就开始在自己家里公司帮忙做一些力所能及的事情。比赛结束，小飞胜。对，先比赛之前是双方选手开始比球，球吃一库弹回来之后离库边最近的那个选手，然后球离库边最近的那个人就取得了开球权。准备比球，预备，开始。
结束，子期胜。我觉得不管是男孩还是女孩，然后都要多出去旅游，多出去看一看外面的世界，因为这样你才会知道什么样的生活更适合你。我觉得人生下来不是为了当肯德基的鸡、小肥羊的羊，活着是为了见识。我叫黄玉龙，我是做雕塑的。艺术对于我来说是一个至高无上的一个追求，我所坚持纯自我的这种艺术作品的这些雕塑的这些，同时呢，我也希望利用我的创作的这个技能，为可以说老百姓或者是广泛大众做一些让人们大众能买得起的一些艺术品。